那今天来国防安全研究院了解目前的院务的运作，以及未来我们业务推动的重点。还记得六年以前啊，国防院揭牌成立的时候，我期许我们的国防院能够协助政府掌握战略情势变化，广纳战略研究人才，并且建立对外交流的合作。那我们现在已经看到，在大家的努力之下，这三项目标都已经展现成果。那现在国防院不仅定期产出区域安全情势、国防科技趋势的报告，提供国家具体的战略方向建议，也协助政府部门进行定期推演，提升各个单位掌握战略情势变化的应变的能力。那国防院也持续的集结跨领域的战略军事人才，建立完整的研究团队，并且透过学官驻点的方式，由国防部派送军官到智库交流学习薪资。同时呢，国防院更积极的拓展台湾的国际交流，像是已经连续三年举办的台北安全对话，建立起台湾跟区域各国对话的管道，不仅让国际社会更了解到台海跟印太的情势，也让台湾的议题受到世界各国更高的重视。那么最后呢，我要感谢我们霍董事长和各位同仁的努力和付出。那面对国际情势的快速的变化，以及国防议题的日益的复杂，我们更需要国防院不断的深耕研究，也希望大家继续跟政府携手努力，维护国家的安全。谢谢，谢谢大家。